出来了。可是呢，如果我今天这个图希望哈，帮我再做其他的变化，哪些变化呢？各位可以看到，主要是上面有个标题，标题我是放在上面，哎，刚刚没有标题，我要标题，它名称也叫通讯产品报表，好 ，OK， 或者叫通讯产品分析图啦，也可以的哈。第二个的话，本来它的图例，这个东西叫图例，原本在右边，我希望把它调整到左边，哎，这怎么做？哦，比如图，老板说啊，我这你放右边我不喜欢，我要放左边，你帮我改一下啊，改不会，那麻烦了。哦 ，OK， 你总不可能说用那个 Photoshop 来哦。OK， 不是的啊，这个其实它里面有功能，设定好就 OK 了。第三个就是说，那个直条图上面呢、啊，虽然很高很低，可是问题哦，我看不到数字，你可不可以帮我把那个数字有没有放在上面？你会发现上面都有数字啊，哎，这个数字有没有办法把它摆上去？ OK， 哎，如果有数字的话更清楚，除了有高度之外，还有比较精确的数字。哦，啊，其他的话呢？就是再帮我增加年度，哦，不同年度也帮我顺便加进来，啊，所以这样子，哎，那底下的字哈，都要调一下。那怎么做？我底下有在啊讲义的第64页哈，就有带一个说明，需求说明。这个说明里面的话呢，就是第一个要移到那个新的工作表，啊，所以你做完之后要做这件事。第二的话呢，我希望把那个图表增加，并且至终哦，所以要怎么样增加图表标题，哦，这个是关键哦。那字的话呢，要24，然后并且呢，把它改成微软中黑体，并且至终啊，不，把加一个粗体哈，哦。然后图例就是刚刚那个有一个说明，本来在右边变成在左边，然后呢再增加什么资料标签，所有的资料标签就是这个图。上面会有一个数字，让使用者知道说这个直条图是多少数字啊？啊，这样的好处是什么？看图上面就有数字，就不用再跳到表。如果没有，你就变成说你要再切到表里面，那边翻来翻去，哎，这边有图，翻过去有表，每次要看这边再看这边，太累了。你干脆就是在图上面帮我标一个数字就好了，就不用再切回去了。OK 哈，那怎么做？哦，哎，怎么样？再增加那个东西叫资料标签，哦，啊，怎么样把它放在那个上面？那个叫终点外侧 ，OK， 好，哦，那并且还加上什么呢？加上那个格线，哎，各位有没有发现哦？预设好像没有那个格线啊，格线还有分成主要跟次要，另外还有分什么垂直跟水平？哎，各位有没有发现哦？刚刚画出来的图好像没有这个，有没有格线啊？那格线如果我希望什么？要有纵向的，要有横向的，有没有？这样会更一目了然。像我们刚刚画完的那个图，我看一下，好像没有，有没有？只有水平的一条，它有主要的，但是没有次要的啊，没有垂直只有 X 跟 Y 啊，其他的线没有画出来。那这个地方要怎么做？好啊，其他还有什么？垂直格线哈，啊。另外的话呢，增加什么？增加那个就是背景，不知道各位应该有看到吧？这个原来是白色的。那如果我今天希望哦，做出来的结果哦，可以是像这样子，有没有哦？上面有一个黎明升起的效果，就是上面有那个太阳出来，啊，下面又渐层，哎，怎么样可以把那个背景再做漂亮一点？好，你可以跟老板说，哎，这张报表是象征哦公司的业绩哦，就像黎明一样哦，即将越来越好。对不对？向上的感觉，好，哦，这有意境的，对，表示你这已经很用心了，对，一目了然，图里面就可以说很多故事了啦 ，OK， 不然的话，你这个是冷冰冰的那个图啊，没什么意义，好，哦，所以很多东西叫细节，每个细节如果你都有顾虑到的话，哇，那这样子，哦，就不得了了。哦，所以如果假设啦哈，我们的需求是这样子，底下有列出需求，总共的话有这几点，好，哦，那请各位哦，也许先试着把那个刚刚讲的啊，我待会就把总共有7点啊，哎，这7点哦，分别把它完成加上去，啊，怎么加呢？其实哦，以后我觉得你们学
Excel 有个，我觉得有一个要点，就是说哈，慢慢要习惯，其实上面都找到功能，所以你要有系统的学习哦。啊，特别是一点选它，二的话呢，记得哦，在点选这个表格，有把一移动过来之后的话哈，你会发现哦，上面会有一个所谓的分，枢纽分析图工具的面板，它这个叫主面板，下面的话会有四个。叫做次面板，哦，下一阶啊，不过理论上应该是长这样子啊，只是说可能会因为不同的版本哈，会有稍微的差异，不过呢，它的逻辑基本上都一样哦，好，啊，其实这里面次面板就是我们要的功能，它都躲在里面，你只要找得到对应的功能，刚刚讲的东西都全部做了出来。只是说因为版本有点不太一样啊，所以哈，你就按照逻辑去推敲，保证找得到。所以以后呢，即便新的版本出来啊，它只是换个位置而已啦，但是做出来结果会是一样的。所以你会发现啊，其实我们用 Excel 用了超过30年，每一次改版的没关系，反正你改位置我还是找得到，因为我可以用逻辑推敲嘛，我不用死背的嘛。如果死背的话，用了背不完的东西哈。所以你只要知道什么，然后名称稍微知道一下，你就可以找到对应功能。所以第一个哈，这边的话切到啊，你可以稍微看一下这里面有相关的功能哈。然后第二个是版面配置、格式跟分析。那主要我们刚刚那几个问题哦，基本上都是透过版面配置就可以完成的。OK， 那怎么做哈？待会。再来看，那你们先找找看好了，这个功能，我觉得这个图很重要了，因为如果你会画图，很多事情就变简单了。这七个问题分别完成。那第一个就是说，把图表移到新的工作表里面，所以我们做好之后，刚刚已经移动了，移动过来，那第二个是说我今天希望怎么样？我把这个如果我今天希望呢，把它恢复一下，恢复原来这样。但是第一个可能遇到的问题是说，奇怪。里面怎么会没有101年跟102年的资料？所以啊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刚刚的那个报表里面呢，就没有101跟102。所以如果你要101年，很简单，就是你直接再把刚刚的那个什么，刚刚的那个里面再把年度放在哪里呢？放在产品的下方，下面这边就101、102。啊，你会发现哦，如果你这边变更怎么样？图也会跟着变更哦，所以你现在把图切回去，下方就会有了，所以它不用重新更新，图不用，但是资料要哦，资料变更你要重新更新哦 ，OK， 你不要改了前面就后面没有重新整理，那资料不同步就麻烦了哦。那第二个部分的话呢，我们已经 OK 之后的话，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第二个问题，第二个问题就是说要增加图表标题啊，并且把它置装。那图表标题怎么加哦？我这边是版面配置，不过好像2013以后的版本好像变成在右上角多一个什么新增一些其他，好像有个按钮啊，名称叫什么？新增什么？右上角有个新增，对，那本来叫设计嘛，设计新增图表项目，对，新增图表项目，叫新增图表项目。啊，这边叫版面配置，它叫新增图表项目，好，反正一样哈。但就是那个名称里面好像都找得到，只是说它放的位置不一样哈。那第二个是说呢，我们如果新增图表项目啊，里面一定会有一个叫图表标题，那预设是5嘛，所以你可以看哦，上面都有了，有没有？不要显示预设的。那如果说我希望把它置装啊，并且把它放在哪里呢？放在图表的上方的话，那请记得把5改成图表上方就有了。所以这边的话，第一步图表标题怎么产生？很简单，版面配置，图表上方。不对哦，应该是中间。跟这一样，应该是图表。如果上方是不重叠，但是我们可以看到我这边应该是重叠的了，有没有叠在上面？所以请你把它改成叫做置中的重叠标题。有没有就叠在上面啊？所以以后这两种效果啦，看你，好处是说上方是分开来，
但是会占一个空间。那占一个空间，有时候变成说你那个图就会被压缩了。哦啊，如果重叠好处就是不会压缩到。那里面的话呢，哈，把那个叫什么通讯产品报表，把它输入，哈。名称输入，那输入完之后的话，接下来要把字变更。比如说，我今天希望把字里面这里面的字变更成什么？字中好，然后呢，字大有24，微软中黑体，并且加粗。那怎么做？很简单，记得一点选这个框框的外面，哦，游标不要放里面哦，不要是虚线状态，点它框框，它变实线，哎，实线状态。二的话呢，切到常用。常用里面的话呢，各位可以看到哈，字体大小粗体都就是在这边哈，所以如果今天希望呢把它改成24，那这边可以改24，啊字就24，然后呢字改成新姓名体改成微软正黑体，那这边有微软正黑体，哎改一下，然后粗体的话预设已经粗体了，所以不要去动它哈。啊，其他这边当然你还可以再增加其他颜色，看要不要变更啊。如果你要颜色变成红色的字，可不可以？可以啊，这边颜色改红色啊，哦。你如果要改的话，那第一步就完成标题的设定。第二的话，图例哈，图例什么叫图例哈？图例的话就是这个东西，最右边有没有？有个，其实意思就是说上面这个图叫什么东西的一个叙述啊，叫图例。那如果我今天本来是在右边，我今天希望让它变在左边的话，接下来你可以找到什么？哎，在图例有没有看到？这边有一个名称叫图例。那预设哈，它是放在右边。如果我今天要放在左边的话，其实你只要修改一下，改这边哈，图例这边按一下，改成在左边。OK。啊，其他当然你如果要放在上面哈，或者其他位置，这边都可以变更。上面哎，在这里，不过放上面怪怪的哈，资料就被盖到了。放下面，下面好像会压缩一点空间，所以好像放左边会是最好的。好，接下来左边就 OK 了。再来的话呢，我们要资料标签。那什么叫资料标签？就是柱状图它上面没有数字，我希望让这个数字出现。那数字怎么出现？第一个资料标签，所以你可以找到那个图例的下方哈，会有一个叫资料标签。那记得哈，把它改在什么呢？预设是5啦，没有，我把它改成终点外侧。什么叫终点外侧？就是说这个图的最外面上面叫终点外侧，所以我把这个资料标签改成终点外侧。哎，这个时候呢，数字就出现了。OK， 那只是说图有点小一点，我把这个哈好啊。再来的话呢，其他就是水平格线要显示主要跟次要，还有垂直格线要显示。那怎么显示格线哦？上面也有啊，你会发现啊，其实功能在这里，格线，找到格线哦。那如果说我今天希望呢，产生的是水平格线，哎，你会发现哦，其实这边也会让你选水平的、垂直的，所以我要水平的是主要跟次要都要，所以记得哈，选择主要跟次要这个啊，选取，然后呢，其他的话就是垂直的主要，这个哎出来了。然后格线，垂直的我要主要的就好了，次要不要 ？OK， 这样都 OK。当然，如果你要主要垂直的主要跟次要都要的话，变成会画成这样，好像有点太密了哦，看起来好像感觉就是不需要那么密集哦，所以就是主要的就好了。OK， 好，那就有格线了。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就是要填满那个渐层效果，哦。把它改成黎明，就像刚刚各位可以看到这个黎明的效果哦，感觉很有希望哦。这个就可以有一个意境了哦，意思就是说让公司的业绩越来越好的感觉。OK， 那这个地方的话，如果说我今天希望产生这一个，啊，其实这个东西背后叫绘图区，所以绘图区的话，你可以点选上面绘图区其他的绘图选项，哎，它就会跳出一个这个设定了。OK， 绘图区哦，哦，绘图区，其他的绘图区选项，或者另外一个方法，按右键哦，右键好像油漆桶这边也可以吧，右键可以选取，右键里面有一个叫什么呢？那个
除表区格式吗？哎，好像也会哈，有没有？这边按右键哦，图表区的地方按右键，有一个叫图表区格式，这个也可以了哈。图表区格式或者绘图区这个也可以，其他绘图选项。那如果要做那个黎明的效果，就是渐层填充，那你会发现预设值这边就会有一个黎明，黎明好像是放在这个吧哈，第四个就是一二三四，这个叫黎明。第一个你就把这个效果给点击啊，黎明。第二个的话呢，色彩把它改成黄色啊，所以其实改两个地方啊，就是渐层填满，然后预设的部分找到那个黎明，再来就是把它填上黄色，就有这个效果了。那未来当然啊，其他至于你要怎么变化了，反正你就自己在用类似的方法啊，可以调整看看。按个关闭，好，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完成啊这个图表部分，啊图的部分呢就显示出来了啊，因为这个再把它放大一下了啊，未来当然这个图啊，你也可以把它直接 Ctrl+C Ctrl+V 贴到 PowerPoint 上面也会显示这个图了，因为也是有跟 PowerPoint 同一家公司的嘛，都那个 Office 的啊，所以你也可以贴到PowerPoint 或贴到 Word 里面，你要列印也 OK。反正这个做好之后的话，其他的地方也都可以做出你要的结果。OK 哈，那请各位试一下啦，这个也许类似的方法你也可以变通一下，不见得一定只是这样做，但至少你功能要找得到了哈。反正变就这些东西嘛哈，图表标题啦、图例啦、标签啦哈，还有字的大小啊，甚至是如果你觉得这个上面的字太小一样啊，你可以点它啊，你可以点它再去做相关设定也 OK。比如这个底下的字太小，你也可以按右键哦。这边有一个什么？右键里面也有一个就是坐标轴的格式吧哈。格式里面的话，它有数值部分等等的相关效果，这边其实也都可以再做进一步的设定。好，有没有？这里面啊，字型这边也有啊，你也可以针对这个字的大小，字太小，你可以再把它调大。好，这边也可以再调一下啊，字大有没有？字调到14好了，我就怕说那个空间会放不下哦。OK， 字有没有？这边也可以字放大，按右键有一个叫字型，你也可以再把那个底下的字放大啦等等的哦。OK， 那这一题的话大概就讲到这里哦。那其他那个我们的那个简报里面呢也有相关的说明哦。那这一题的话大概就讲到这里，就是怎么样快速的第一个资料正规化，第二个就是把报表做出来，第三个就把图给画出来。好，后面的话下一题可能类似啦，只是说呢它的资料复杂度又比刚刚那一题还来得更复杂。好，所以问卷调查部分的话，那也许这一题完成之后你就把它存档。好，存档之后这一题就 OK 了，储存关闭。再来的话就下一题，就是请各位开启那个问卷调查01原始档，这一题打开来。打开来之后的话呢，各位可以看到有两个页面，一个页面叫问卷调查，一个页面叫清单。你会发现哇，这个就更复杂了。好，问题到01试一下。